枕边经典，睡前陪你重温。晚上好，这里是枕边经典，我是主播应由。今天我们一起走进印象派大师莫奈，一生只画一个女人。印象派大师莫奈一生遗留500件素描，2000多幅油画及2700封邮件。他曾周游列国，从巴黎大街到地中海岸，拜访了伦敦、美国等地，在各地旅行写生，留下了无数的作品。这些作品演绎了他的一生。但在他众多作品中，他画中的女人只有一个，就是他的前妻卡美伊。1865年，25岁的莫奈出使卡美伊，请他做自己当时正在筹划的一幅巨型油画《草地上的午餐》中的模特。年轻的两人一见钟情。那时的少女卡美伊如出水芙蓉，窈窕淑女，仿佛人间精灵，浑身散发着让莫奈着魔的光彩。他们很快坠入爱河，就如一种光依偎着另一种光。莫奈为卡美伊画的第一幅人物肖像画《绿衣女子》，这幅画让他在官方沙龙展上获得了第一次成功。可是莫奈经商的父亲不接受卡美伊的模特出身，极力反对他们的婚事。莫奈不从，于是莫奈的父母便切断了他的经济来源。从此莫奈与卡美伊过着清贫的生活，但是却很幸福。经济的压力以及绿衣女子的成功，使得年轻的莫奈跃跃欲试，决心绘制另外一幅大型油画《花园里的女子》。可惜莫奈费尽心力的创作没有被官方沙龙接纳，经济窘迫，家庭受挫的双重打击，莫奈的心情无法形容。但是美丽善良的卡美伊一直不离不弃，总是默默地在身旁支持他，充当他的模特，甚至还在莫奈连最起码的名分都没法给他的情况下为他生了孩子。后来他们的爱情终于感动了莫奈的家人，1870年他们的孩子三岁，他们终于结婚了。在特鲁维尔小镇度过了甜蜜的蜜月，莫奈不厌其烦地画着卡美伊。红围巾、莫奈夫人画像是莫奈用10年时间完成的，也是他十分珍爱的作品，一直收藏在身边。也许是因为这幅画可以捕捉到卡美伊的生活气息。也是在这段幸福的时光里，莫奈创作了日后扬名于世的《日出印象》。1875年，日本妆的莫奈夫人在这幅画里看到模特喜悦的眼睛，就像看见画家握着喜悦的画笔。同年，莫奈以妻子为模特画了第一幅撑阳伞的女人。娇妻幼子，年轻气盛，那时的莫奈也算是处在人生中最美好的时光。事业虽然还未成功，但充满了希望。生活虽不富足，但也没有那么大的压力。那个时期的画作也是充满阳光、鲜花、生气和活力。然而上帝总是爱开玩笑，当你觉得一切刚刚好，很知足，享受此刻的安静人生，可是突然就有了变化，而且还是措手不及的。4年后，年仅37岁的卡美伊因病逝世，莫奈在同年画下了临终的卡美伊，画中皆是忧郁的色调，纷乱的笔法，无一不默默诉说着失去爱妻的悲伤。卡美伊逝世时，莫奈尚不惑之年，但直到年过花甲，才与第二任妻子爱丽丝结婚。莫奈和爱丽丝一起生活的时间比卡美伊长，
但莫奈从来没有为他画过肖像画。1883年，莫奈来到法国，在巴黎市郊区的吉维尼小镇买下了一栋花园抱大无比的房子，他似乎觉得他要在这里度过他的余生了。据说买下了这栋房子后，莫奈是凭着对卡美伊喜好的记忆布置装修的。直到今天，已经过了125年时间，房内的色彩和花园里仍然张扬着画家独到的色彩世界。莫奈故居外观，所有的门窗包括台阶都是悦目的绿色。莫奈在此定居后再也没有迁居，莫奈晚年耗尽心力完成最后的巨作《睡莲》。这组画充满着和谐、庄严而宁静，流露出一种飘渺虚幻的意境。而其中的《睡莲》更是凄艳绝伦、盖世无双，就像梦中的睡美人一样。有人说，莫奈笔下的《睡莲》就是卡美伊的化身，是莫奈心中日夜思念的睡美人。睡莲暗香浮动，或许就是莫奈无数次在梦中出现的卡美伊。卡美伊并没有离开，一直活在莫奈的心里，永远都在。莫奈死后，遵照他的遗愿，被安葬在卡美伊的身旁，和他心心念念的卡美伊永远在一起。好了，今晚的内容就是这样了，感谢您的守候与聆听，我是应由，让我们在下个夜晚不听不散喽。